很多东西没法去，没法去改变，因为处于这个大环境下面。我真的是尽力了，我也不打多少分了，反正我尽力了。我刚开始对这个街舞其实不是特别感冒，因为我是跳拉丁舞的，很多街舞的这种感觉啊什么，我不是能马上去把握到，所以我也是尽力的去琢磨，跟着老师学，跟着老师跳。我记得第一场北京的舞蹈学了好久。学了两个舞蹈，啊，后来这场演唱会就三天基本就舞蹈几个舞蹈都一块学完了，就那种。两天之内要把三个舞蹈学出来，我们浩哥，这个怎么可能跳得下来？太长了，他说这个，我只能硬着头皮上。这两天半对我来说真的是一个挑战，因为我也从来没有。在那么短的时间之内把这个街舞啊，这样子的这个舞蹈，而且时间那么长，把它的那么快学下来。那两个舞一直跳，一直跳，一直练，一直跳，一直练。跳错了马上再跳，跳错了马上再跳，直到跳对了为止。一遍遍跳吧，这个东西跳舞这个东西就是靠磨出来的。我当时排练的时候就是一遍一遍，这边跳了啊不对，这个地方这个动作不行，再跳一遍，跳到好不看镜子，再跳，然后越跳就越放松。走自己喜欢走的道路。我要做的就是努力，努力，再努力，进步，进步，再进步。我如果能做到100分的事情，我一定以200分的目标要求自己。没有这个幸运的话，就没有这个机会去努力。如果我不努力的话，这个幸运也就只是个幸运。记得前一段时间呢，周周个人捐助了50万元，成立了关爱助盲公益基金。这也是首位90后青年艺人个人出资建立的爱心公益基金。今天开心吗？开心。开心啊！哥哥，我爱你。我也爱你。我也爱你。我有一个朋友，他是做志愿者的，然后有一天他告诉我，就是盲童这一块呢，就很少人去关注，然后呢，他们也特别困难，所以我觉得，既然有这个力量，然后我觉得应该去帮助他们。我希望大家也能
把这个温暖传递下去。虽然一个人的力量是渺小的，但是大家一块儿抱成一团，力量就是最大的。谢谢你们。送给你的尤克里里哦，要每天都开心，听到没有？哥哥加油！加油，你也加油啊！你也要加油。没什么能够取代眼中的荒诞，没什么能够记下这世界我的存在，我可能只是一粒尘埃，飘渺在世界线上无法等待，不知为何等待。我明白世界的真爱只因你一个人存在，受伤释怀之后全都由我承担，我只是一粒尘埃，渺小却守护我的爱，或许有一天我能给你温暖。或许有一天，我能给你温暖。他们一人拿举了一个这个手幅，然后上面都是我的歌词，一个一个字，举着他们大型提词器，他们举着我唱《尘埃》的时候举的这个手幅。我觉得准备的太用心了，真的太用心了。其实我在台上的时候，我看到他们的应援，我都是这个感觉，我自己的情绪都难以压抑。然后他们也特别开心，特别兴奋，然后但是还是特别有秩序的，为了我去完成他们的这个应援，我觉得。